坐吧。我来之前呢，谢厅长亲自找我谈过话。他明确了我的任务就是打入对方的内部，摸清他们的整体情况，然后跟你里应外合，再将他们一网打尽。在这之前，绝对不能惊动他们，这就是省厅领导的指导精神。汇报完毕。哎呦，你看，我都忘了给你倒茶了。谢谢。你这次的任务十分危险，你知道吗？我们的目标是谁？明确了吗？我大概知道了。来的这3天以后，我还初步做了一个侦查。很好。哎，邢队，打开电视，市政府的新闻发布会正在实况转播，我们也好看一下咱们未来对手的表演。我已经得到了可靠的消息，在今天的发布会上，刘兰英会回答记者的提问的。干得不错啊，雷厉风行。是这个台吧？非常感谢市政府领导给了我这样一个机会，可以和记者朋友们见面，也非常感谢记者朋友们对我们阳光一条街的支持和报道。据说大家还有一些疑问，今天我会尽量满足诸位的要求，有什么问题请大家随意提问。刘总，现在社会上都在议论说你们阳光集团的资金有问题，有人甚至传说你们阳光集团跟东南亚的军阀有关系，说你们在帮他们洗黑钱，这是真的吗？谢谢你给我传达了一条天方夜谭，这实在是太抬举我了。我可以告诉诸位，我这个人从小到大，直到今天还没有出过国门，到哪儿去认识什么外国的军阀呢？我的钱都是靠我自己辛辛苦苦赚来的，我一没有背景，二没有后台，军阀是不可能找我这样的人洗钱的。我的钱都是这么多年靠我自己辛辛苦苦赚来的。如果东南亚的军阀要来咱们东都市找我的话，那你们每一个人都有机会了，大家说是不是？刘总，请问你们的资金量有多少？能说得详细一点吗？我们集团具体的资金，这是一个商业机密，在这里不便透露。不过我可以负责地告诉大家，我们整个集团的资金现在已经超过10个亿，而且发展迅速，一年可以翻1番以上。那么刘总，你可以告诉社会您资金的真实来源吗？谢谢。我也可以负责地告诉大家，我的资金来源绝对清白。我是靠做美容行业挖到了第1桶金，而我最大的投资收益来源于我的期货生意。在我做期货生意的这3年里，我的投资收益超过了1个亿。我现在的资金来源主要是靠投资收益，还有一部分亲戚朋友的投资，因为他们相信我，看好我。请问刘总，你们阳光集团在哪些方面投资了呢？而他们的收益情况又是如何的？谢谢。大家都清楚，一个集团的投资不是都可以公开的。大家也都看到了，这阳光一条街全是我们集团投的资。大家以后也可以看到，我们对阳光一条街的投资，不仅方便了东都市的百姓生活，还为我们市政建设增添了一张响亮的名片，而且以后还会有很大的经济回报。我们的投资不仅要双赢，还要3赢、4赢，大家都赢，走共同发展富裕的路。刘总好，现在社会上有一种传说，说市里面有大人物在背后支持你，请问这是不是事实？谢谢。这个问题，请市政府新闻发言人回答。朋友们，市委市政府对所有的民营企业都一视同仁，要说支持，都支持，绝对不会对谁有特殊对待。
所以请大家一定要相信市委市政府。刘总，有传说你涉及到非法集资是吗？这个记者挺厉害，提的问题很尖锐。我以前也想当名记者，那你为什么要干上这行了？这行更厉害呀。你有证据吗？至于你说的，我们的让利活动让一些同行感到了压力，这可不是我们的过错。各行各业都会存在竞争，适者生存，这是自然界的规律。如果他们真的生存不下去了，可以来和我们谈收购啊，我们是绝对不会让他们吃亏的。不信的话，大家可以来试一试，谈一谈啊。刚才这段新闻看了之后有什么感想？第一个，我感觉这个发布会是有人刻意安排的，目的就是为了堵住那些社会上怀疑刘兰英资金来源的众多议论。能把它安排在市政府的这个背景上，这足以可见市政府里面有主要领导在支持他。这将是我们侦破此案的一大难题。够敏锐。稍微有一些政治头脑的人都能想到这一点。没错，他们开这个发布会的目的是想一箭双雕。我的第二个感想是，我觉得刘兰英这个人相当的精明，她的社会经验非常丰富。你刚才也看到了，那些记者提问的那些问题，已经到了刁钻的地步了，她都能够应付自如，就跟提前写好的一篇台词似的。这足以说明什么？这足以说明她是经过深思熟虑、有备而来的。所以呢，我觉得想攻破她，绝非易事。老道，准确。这个刘兰英真不简单，人长得漂亮又会说话，是男人应该都喜欢这样的女人吧？你什么意思啊？没什么意思，就是有感而发。我们正式商讨工作之前，我跟他之间的一些瓜葛呢，我必须得让你知道，否则的话我什么？周局没告诉你？那好，我必须告诉你。喂，阿房，对，刚刚开完发布会，我正在往家赶。2个小东西，作业早就做好了。对，大毛的作业呀，我已经看过了。
而且老师最近还老是表扬大毛。小毛呢，虽然有点差距，但我想努力啊，还是能赶上的。就是2个小东西啊，一直吵着让你回来呢。你让他们听电话。大毛，小毛，哎，妈妈让你们接电话啦。好。妈妈，你什么时候回来呀？儿子，妈妈正往家赶呢，你们2个乖乖听话好不好？妈妈，我们听话的，作业早就做好了。好，乖儿子。妈妈，你快回来呀！妈妈回家以后带你们去吃披萨，然后带你们去踢足球，好吗？再见。我把什么都告诉你了，也不怕你笑话。这样的故事，我能笑得起来吗？星队，其实我很信任你的。我在省厅的时候，对你的大名是早有耳闻了。我来这之前，省厅领导一再叮嘱我说，在你的领导下要好好工作。你听到了吗？是在你的领导下好好工作。而且据我所知，谢厅曾经几次想把你调到厅里，都是周局给卡住了。他说你跟张队呢，就如同他的左右手，少了哪只手都不行。那就看我们有没有缘分干得好。喂，姚叔。哎，你说的好极了。怎么，过来吗？我刚捞了一批冻头的大闸蟹，咱们在一块儿喝点老家的黄酒啊。谢谢姚叔，今天不去了，我2个孩子还在家等我呢。好，好，就这样。还有什么高见？就这些了。我这是抛砖，等你隐喻呢。谢谢。谢什么？没说我是在考你啊。那我就说说我的高见啊，我就扔砖头了啊。好，我听听你的高见。刚才他当众说了他资金来源，等于为我们提供了又一个突破口，对吧？我们可以暗中去调查，这些资金来源是否属实。如果是谣言，肯定是不攻自破，这也是证据链中的一环。第二，他当众说，是他的亲友愿意为他投资，说明什么？刘兰英已经心虚了，他在为自己铺后路。把非法集资说成是亲朋好友的自愿投资，他很清楚这一点，现在已经被我们抓到尾巴了。很难说。为什么难说？刘兰英一直通过于玲玲和黄一瓜帮他非法集资。现在黄一瓜已经死了，我们暂且不说。于玲玲虽然在我们手上，但是单凭她的那些交代，我们很难定刘兰英的罪。这案子你很清楚啊。那当然，我来这之前，你们上交的材料我都已经看到过了。省厅领导希望我先打入他们的内部，最重要的是先搞清楚这个刘兰英和姚叔的关系。没错，现在只有这样做呢，才能一锅端。但是现在有一个难度，你如何打入他们内幕？以前我有过几次打入敌方的经历，现在我已经有了周密的准备，可能很快就要成功了。你听着啊，外围的工作由我来做，我们逐渐缩小包围圈。好。喂，王局长吗？哎，我是曹明，你们那个审批报告已经批下来了，你马上抓紧执行吧啊！回头将结果告诉我一下。哎，好好好。好，阿明哥，什么指示？哪有什么指示啊？我现在有点时间，
你那个到我办公室来一趟，最好是在半个小时之内，我等你啊。好，我现在就去。喂，阿芳，我到家门口了。曹市长现在让我马上过去一趟，你跟2个孩子说一下，带他们去吃披萨吧。好。嗯，好。沈秘书啊，你5分钟之内马上到办公室来一趟，我有事找你。现在目标已经很明确了，就等待我们去攻破了。我在明处，你在暗处，我们俩一明一暗，好好配合。那有什么吩咐吗？吩咐倒谈不上啊。我们在办案过程当中，一定要相互信任。你对这个还有怀疑吗？因为我跟刘兰英的特殊关系，你也知道啊。如果说在办案的过程当中，我因为情感因素导致我决策或者判断的失误或者是偏差，我希望你能及时的帮我纠正，好吗？听起来很拗口啊。因为人呢，有时候挺难控制的，尤其是在情感方面，所以我希望我身边有一个人帮我及时的纠正和提醒。这个人现在只有你。这算是你交给我一个额外的新任务吧？算是吧。作为你的副手，我接受这个任务，虽然有难度，但我保证完成。谢谢。这样的话呢，我也就没什么顾虑了。我们在下一步办案当中，我相信我们能配合得很好。我也相信。没准周局又回来了，我看看。哎，志军，你看看，你看看啊，买的全都是你愿意吃的。啊，现在就买吃的了。有客人？啊，我的一个朋友。那不正好吗？咱们3个人一块儿喝2杯。你好。哎，你好，这是我省里的一个朋友，小陈，这是我岳父。哦，你好，伯父。你好。姑娘，是记者，还是到这儿来旅游啊？我是奉命做一个刑队的专访。啊，对。嗯。哎呦，那我就不打扰了，我晚上再来。不用吧，没事的。要不咱就一块儿吃吧。不了，还是我先走吧，这样咱们回头再聊。好，那今天就不好意思了啊。不会，那伯父我就先走了，认识你很高兴。彼此。嗯，好，先走了。哎，慢走。哎，我送你啊。哎，好。咱俩分头去干吧，有什么事儿呢，随时给我打电话，我就不送你了。好的，你岳父不会误会吧？没事儿，我看他今天心情还不错。行，那我就先走了。好，再见。再见。
爸，哎，志志，来，过来。爸，你这今天你上座。不是你，还是你上座，我坐这儿，我坐这儿，爸，你坐这儿。不。你生气不？误会了呗？你到州局呢，告我的黑状。我没告状。不是，你什么时候学的会告黑状了？啊？你什么时候会的？他是路见不平，不是，他就是怕您生气嘛，想跟您解释一下。不是我跟他告状，真的。我跟你说吧，到我家来了，帮我干活，帮我擦地，还教育我。他教育你啊？当然了，哎，痛快。喝。到底怎么回事？你给我说一说。这个案子啊，省厅特别重视，背后呢涉及到的背景和人都挺复杂的。爸，我现在还不能跟你透露，你等这案子办完了，我把这案子原原本本的我都告诉你。你们有你们的规矩。来，爸。慢点喝啊。阿英啊，你说的真好，这帮记者真够厉害的了。可是你比他们更厉害，真是兵来将挡，滴水不漏啊！这就好，这就好，一劳永逸，免得再议论纷纷了。新闻发布会的直播你都看了？这是我的工作嘛，
市政府的新闻发布会直播，我每次都是从头看到底的。就是开会发生冲突了，我也得看录像。尤其是这一次都是我安排的，我能不看吗？不看也对不起你呀，是吧？谢谢曹市长。我跟你讲过多少遍了，只要是不在公共场合，咱们还是保持小时候的称呼，听起来舒服点啊。好，阿明哥，哎，我明白，你这个人呢还是很念旧的，跟其他人不一样。怎么？又有谁让你受气了？没什么，曹市。哦，阿明哥，你今天叫我来有事儿吗？啊，要是没事儿的话，我就先回去了。今天是双休日，我得回家陪陪两个孩子。嗨，像你这样的大老板还很重视双休日，我呀，双休日在我的概念里早就没有了。我知道，现在的领导也不好当。说吧，你是不是碰到什么难处了？那我就明说了吧。说吧，就别见外了。市里要对贫困地区增建100所希望小学，现在呀，还有10几所学校没有落实。说吧，要我包几所？10所行吗？好，明天我就让前方去办。好，我就喜欢你这爽快。阿英啊，跟你透露个好消息。这次政协开会要增补几个常委，名单中有你。真的吗，曹市长？太谢谢你了。又来了，又来了啊！那好，阿明哥，你先忙，那我就先回去了。孩子们还在家等着我呢。哎，别，我还有句话要说。志军那边用不用我牵牵线啊？你可别去找他。为什么？他心里早就没我了。你放心，我会同他说清楚，他会原谅你的。那我就先回去了。好吧，走。志军啊，上次我跟你说墓地的事儿，找个时间，我带你再去一趟。行，定下来以后呢，我想把小荣早点下葬，你我也算找份心思。好，以后啊，你再考虑考虑这几个问题啊。我不想考虑。傻小子，你年纪轻轻的能打一辈子光棍啊？啊！再说了，小荣临走的时候叫我嘱咐你，希望你能重新组建家庭。啊，哎，那个姓刘的我可不同意啊，他不适合你。天下何处无芳草？干我们这行的，顾不上家，我是不想连累任何人。怎么叫连累呢？你是为了社会安宁在工作，在奔忙。爸，我这辈子啊，还真没对不住任何人，唯独小荣。哎呀，我亏欠的太多了，可能这辈子我再也遇不上像小荣这样的了。我知道我的女儿，我了解，她是天底下最善良的女孩子。你有一个好女儿，非常的优秀。来，不说这个了，来，慢慢喝，高兴啊！今天我真的高兴。来，我把工作的事安排一下，墓地的事今天咱就去。你今天有时间啊？啊，你就别管了。来，喝点水。谢谢。怎么样？你们谈的怎么样？邢队差不多都跟我说了，聊得还蛮坦率的。除了案子，他还聊了很多，应该算是隐私的事情了，还让我监督他。监督？他担心与刘兰英的感情因素，害怕出错棋。这家伙，他也有不自信的时候啊。作为同事，作为男人，他都算是襟怀坦荡的了。你有这个感觉，那很好嘛。
我现在绝对的相信他。谢霆在做这个决定的时候也是左右为难啊。你说换一个人吧，还真找不着比邢志军更合适的人。你说让他继续办下去，那就应该绝对的信任他，但是又怕给他的压力太大，特别是你又要打入对手的内部，这可不能出半点偏差啊。好在志军他事先已经考虑到这些方面了，并且他还不断的在告诫自己。周局，我觉得邢队绝对是个好人选，这些事情我都会向谢霆汇报的。哎，你别在谢霆面前把他说得太好了，要不然你们厅里又要到我这儿来挖人了。我也舍不得。同志们，今天忙了一整天，大家都很有收获啊！我呀，想告诉大家一个，在我们的办案过程当中，有一个法宝是值得我们继承和发扬的。你们知道是什么吗？群众路线呐！哎，邢队，有什么指示？周局刚才来电话了，一会儿过来听取咱们的汇报。周局对这次群众走访工作呢非常重视，那大家就再加把劲儿，好吧？好。明天、后天连续3天，大家把工作做的呢再仔细一点。明天晚上我们还在这儿，大家一起汇总。明白。散会。专案组咱们。怎么样？你的车很漂亮。走吧。不错，走吧。哎，邢队让咱们盯着刘兰英，他这什么意思？哎，你卖弄什么呢？老宋、大杨，咱们先找个地方，我们把任务先讨论一下。走。真不敢相信，这次你会答应我。哎呀，看在多年老朋友的份上，
怎么着，我得给你这面吧？今天正巧我还没事儿，不怕被你的部下看见了？哼，我有什么好怕的？哎，你说我有什么好怕的？不怕就好。怎么样？最近忙不忙？我这工作呢，可忙也可不忙。此话怎讲？要睁眼闭眼呢，也就没那么忙；要认起真来，我能忙个四脚朝天。你呢，属于哪一种？你看呢？我可看不出来。哼，你还不了解我？以前挺了解的，以前你什么都愿意跟我说。可现在，你叫我怎么了解你？那你希望我怎么样？我希望你怎么样？有用吗？我希望你过得开心就好。谁不想过得开心呢？你看我能吗？那就要看你怎么个活法了。是，每个人都有各自的活法。哎，对了，上次我在市政府新闻发布会上的直播，你看到了吗？没看，我这工作忙起来，没时间看电视。你真没看到？我真没看。下次再有这种事儿，你提前告诉我一声，我一定看。这种机会怎么可能常常有？你可是名人呢，你露脸的机会不多的是。我这是高处不胜寒，你又不肯助我一臂之力。隔行如隔山，就像你帮不了我一样，我也没法帮你忙。哪怕给我点安慰也行啊。最近我时常在想，不想干了，累了，太累了。干嘛？想见好就收啊？我能好到哪儿去？我就想做个普通人，平平淡淡的活着。你能吗？能这样吗？你可是咱们企业界里的一面旗帜，曹市长亲自竖起来的。你不想干，曹市长也不答应啊。还不知道有多少人想看着我摔得粉身碎骨呢。你呢？我要是有这样的想法，我就不会上你的车了。不过，志军，如果真有那么一天，你会拉我一把吗？我会的。真的吗？真的。你可别骗我啊！放心，在你面前，我不说假话。有时候我真希望你忘记我的过去，可我又希望你能记住我的过去。过去的都已经过去了，该忘的我会忘，该记的我也会记得，是这意思吧？大杨，你跟小刘，咱们尽量多调研一些东西，啊，好吧，走。
好，走。小荣，兰英来看你了。小荣妹妹，说句真心话，我真的很难过。愿你在地下安息。阿英，我替小荣谢谢你。小荣，你生前嘱咐过我，叫我好好照顾志军。今天当着你的面，我想让你放心。小荣生前确实说过。他还说什么了？能对我实话实说吗？说实话，小荣建议让我跟你一起过。我真没想到，